打呼噜怎么手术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全芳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主任医师。那么做手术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到医院要进行一个检查。这个疾病是上气道的一个塌陷阻塞引起的，所以我们要根据患者是哪一个位置塌陷阻塞，然后引起了他打呼噜，来进行相应的一个手术治疗。比如说患者是由于这个鼻腔的原因，鼻中隔偏曲、鼻炎等等引起的鼻腔的阻塞，我们可能要做的是鼻部的手术。如果是小朋友，他是由于鼻子后面的腺样体堵在了鼻子后面，引起孩子的鼻子不通气，我们可能要做的是腺样体切除。那么第三部分也是我们最常见的，就这个位置，口咽部的位置，就是软腭，引起我们打鼾的这个声音出现的这个软腭特别的肥厚，特别的长。那么这种情况我们就要做腭咽成形术。如果它是扁桃体特别肥大引起的这个咽部的狭窄，就要做扁桃体切除。如果是舌根儿，这个是舌头，舌根儿它向后脱垂，舌根特别高，舌头特别大，那么可以做一个颌舌肌的向前的牵引，或者一个舌头的部分切除手术等等。那么一定呢是要到医院做一个评估，根据它的狭窄的位置，然后做相应的手术的治疗的。